这样蛮好吃。你今天如果在家里面想尝试一下有经过稍微太久的制成，你可以稍微好一点的去，然后呢用盐腌火腿带点咸味。你要小便了，等一下先呐。烤过之后上架，所以等你爸爸回来还小便。喝回。等一下，等你爸爸回来还小便哦。真的是好吃哎！台湾的观光